那你知道怎么样能让感冒好得快一些吗？就是找一个主动送上门的倒霉蛋，把病毒传染给他。先别说爱我，还先别为我心动。不管童话什么结果，都该有了深刻的开头。至少有。水开了。你刚刚为什么让我亲你？我只是想让你好的快一点，我去拿毛巾。对不起，我刚刚不该那么对你。没关系，我家有感冒药，我回去吃了就行了。陈嘉欣，我刚刚不是为了那个破感冒，我就是想亲你。我后悔了，我想要小西米。还要和小西米的妈妈一起快乐的生活。我三年前就该认识到这一点。你的愿望就是我的生日愿望。别说了，别说了。在学校里见到你的第一面，我就沦陷了。我告诉自己，不要去打扰你。可是我的好奇心又唆使我，让我去看看你过得怎么样。可是我发现，你离开我是对的，你变得那么有自信，你便是那么有魅力，那么快乐，你彻彻底底不需要我了。可是刚刚，我看到你照顾我的时候，我又那么快乐。那么幸福。或许在你的心中，还有一个属于我的位置。
陈嘉欣，不后悔啊？我没有早一点保护好你，早一点真正的了解你。早一点学会去爱惜，虽然我努力成为了一位，但我有的时候还是会害怕，会懦弱，尤其面对你，想我了吗？我在楼下，一会儿见。优秀的设计师艾莉安娜，你到家了吗？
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这个给你，我怀疑就是他出卖了我，让我总也甩不掉王鑫。你好好跟他谈一谈。骗子，他明明是个骗子啊！我怎么那么傻，那么笨？我为什么还要上赶着去找他呢？他这样对我，我真的想不明白自己到底为什么。哎呀，为什么呀？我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呀？你知道吗？他当初就是为了安娜。他让我给他们两个生孩子，他这样对我，我到底为什么还要去招惹他？我真他妈的贱啊！我竟然还觉得他喜欢我，他们两个明明就没有分开。都过去这么多年了，这么长时间了，我以为我会把他忘了，我以为我会完全不在乎了，真的。可是我为什么还是这么难受？三年前的痛苦，你忘了吗？同样的折磨，你还要再经历一次吗？从刚开始，你就不应该接受这份工作，让你心里知道，王希怡对你杀伤力有多大。我只是不想因为过去的伤口，放弃一个发展的机会。撒谎！你之所以接受这份工作，是因为在你心里的某个角落，你还是忘不掉对他的感觉。唉，我该怎么办？逃跑吧，虽然很可耻，但是很管用。